我要的车呢？这不就是吗？你给我说这一坨泥巴你要卖我2800呀？你别看它现在这个样子，你拿回去洗洗还能正常开呢。你可拉倒吧，都这个样子了，你给我说还能开？哎呀，要是拿回去不能开，我双倍退给你，行了吧？你确定吗？我这可录着像的。我确定，你就放心吧。成交。有粉丝问我最近更新怎么这么快，那是因为我换了新平板，剪辑流畅多了。想知道大家买的新平板旧的怎么处理呢？像我那台旧平板，找转转上门回收了4400多。转转是一个很好的买家，不仅回收品类丰富，而且变现特别快。像手机、平板、Switch 这种数码产品，甚至是吉他、台球杆之类不好卖的小众品类，在他那儿都能随时换成钱。比起之前挂网上一直卖不出去，还得跟买家斗智斗勇，转转特别适合我这种想快速变现又图省事儿的人。我替你们试过了，他们回收价格很不错。我之前那款欧米茄还卖了24000多呢。要我说，有懒得处理的闲置就直接卖给转转，钱到手才是硬道理。Stop me from loving you, girl. And I just want you to know that I wanna hold your body tight and I wanna squeeze you right. So you can just let your body go.
心里，我容易落后地经过几道闪电，看到一堆光圈，不确定是不是这里。我看到几个人站在一起，他们拿着剪刀摘走我的行李，擦拭我的脑袋，没有机会返回去。直到我听见一个声音，不确定是你，可你怎记得